随着人们经济收入的不断提高，很多人都实现了自己的汽车梦，在购买汽车前就早早的准备好考过的驾驶证。汽车不仅能为人们的生活带来许多的便利，同时也能进一步的提高车主工作的效率。对于有钱人来说，高档汽车则是自己身份和地位的象征。下面的这位车主刚提完新车就遇到了烦心事，让我们来看一下。本文中提到的倒霉车主就是这位戴眼镜的小哥。据他描述，刚从大众 4S 店提出一辆新车，行驶了不到300米，车子就发生了故障。故障严重到什么程度呢？车身发生剧烈异响，车轮都差点掉下来。这未免也太说不过去了吧，新车会发生这么严重的事故？